我们的口号是创手歌曲，奋勇向前，排除万难，从零起底，创手歌曲。主角电子琴，配角各种包装材料，友情客串，小水果刀，音乐创作，松草帽，冬藏有感，午有感，冬藏有感，月有感。这款电子琴的型号为雅马哈 TSR SX900，是一种编曲工作站便携式电子琴，算一种新款较流行的电子琴了。也是我费尽九牛二虎之力在网上查找，因为我是门外汉，没有懂音乐的朋友，但又想编点自己视频的配乐曲子，免得什么版权麻烦。幸好赶上网络时代，摸着石头过河吧。刀郎也没学过音乐学院，但作品也不比科班出来的差到哪去，甚至更接地气。跑题了，就是想给自己弄点配音，哪怕是杂音也好，自己开心，赶脚爽就好。这款电子琴原价为249万韩币，1万韩币等于7.10美元。但由于这款电子琴是返厂的商品，已经被打开用过，但保证功能没有问题，所以价格为199万2000韩币。反正有问题90天还可以返厂再换，小问题就算了，瞎调和中。孤言发现了一个简单的问题，我的耳机孔插不进电子琴的耳机孔了，总感觉电子琴的耳机孔太大了，是不是里边零件丢了或少？看来又要挑灯夜战去研究了。未完待续。